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吴平仁。4月份要到，那么5月份要报税咯。那么空厝金逼近就8万户，但是厝税一直起价50个月小连续。但是房屋税2.0无路用，大家规气放空金较会好。今仔日咱到底来讨论小资化甲房屋税到底有关系无？首先介绍现场的来宾，头一位不动产企业研究执行总监徐嘉欣。主持人好，大家好。那么第二位不动产业者总经理叶国华。主持人好，大家好。那么第三位是离家税处人事已经10几档的彭小姐。主持人好，大家好。那么另外在线顶的是政大社会系教授兼任系主任，咱的郑丽燕郑教授。主持人好，大家好。那继续咱来关心啦。那么唔那是老人愈来愈多，囡仔愈生愈少。台湾去年生囝率无到0.7，已经是全世界第一名。带着呢，做民众呢无要生囝的原因之一呢，是为着怕房吗？那么政府去年开始要扣房屋税2.0，要逼出空厝金和市场来吸挖。不过民团认为效果无大。结婚生囝才做国安危机，根据内政部上新统计，台湾去年总生育率敢若0.695人，甲前年的0.885人比较，将做有统计以来上紧的一年。安那代表红额仔领先指标，红仔某结婚的数量敢若剩10万对，嘛创新低。可能会就是因为金钱问题就不想要生小孩，但结婚的话，他们可能会有可能啦，应该会等自己一切稳定之后才要规划这些东西。像我们家，我们就没有打算要买房子，我们现在就是租房。如果要买房的话，经济负担就相对的更重，就会比较没有办法让小朋友有比较好的一些教育或生活。厝体诚做民众结婚生囝的压力之一，为着甲民众减轻负担，政府提出袂少拍房政策。去年的房屋税2.0就是其中之一。政策提悬厝体，毋是家己大的税率，采用全国规划机制，要增加手头有一间厝，厝主会持有成本，逼出空厝。毋过民间团体认为，台湾即摆还是有超过90万户的空厝。即摆的税法无法度互厝主愿意甲厝租人，甚至是互厝头家诚做公益出租人。很多房东他其实会担心，就是说未来可能会有秋后算账，然后查之前的逃漏税。目前公益出租人的减税优惠只有房屋税、地价税跟所得税。那如果这个屋主他在5、6年之内，他可能有想卖房子的需求，那目前的土地增值税跟房地合一税是没有办法适用公益出租人的减税优惠的，这也会让很多房东他会比较却步。民间团体指出，即摆机制会互厝主承担是为着租金，是人赶袂走的风险，互空厝无法度进入税出市场。要安怎拍房降低厝价，互租厝机制更较透明，真正就是大的正义，减少民众负担，愿意结婚生囝，诚做政府爱思考的课题。记者综合报道。其实观众朋友对着这个话题呢，一定会想讲小资化对喏，若有厝就有通生家，生家就有通生囝，听起来是真自然的逻辑。但是事实上，敢是安尼？你不爱生囝，拢是因为无厝吗？我首先要来连线咱政大社会系这个主任吼，郑主任，因为这个题目真大吼，所以吼，咱先收缩起来。第一，你先甲咱解释一下吼，到底小资化甲这个房屋空屋税，吼，如果咱这个空屋吼，空厝金那个逼出来，有通大家安尼较拍拼生无？敢有这直接的关系？即马无啥证据是讲这两个有关系啦吼，因为就是讲即马无要生的原因是讲过去要生是讲过去的人是想讲，你到一年岁就爱结婚爱生囝，即马社会进步，阮较尊重个人的选择，这是基本上是好代志。但是你变做讲就开始你要按上足个代志，才决定要生还是唔爱生。变做讲以前我这年岁的人，大人是问讲你当时要生，当时要结婚，伊即摆是当作讲你一定爱生，一定爱哦。
啊，即马即无这想法，无这想法，规个社会制度啥物拢爱改变，啊，但是这改变的速度上慢，变做讲即马少年人已经有新的想法，但是阮规个这制度还袂对调。啊，你讲是这空厝的问题，我感觉是较无关系啦，因为讲即马台湾的空厝大部分是咧庄骹的空厝的比例较悬吼，毋是咧市内。啊，第二是讲。你爱亲家，你要有对象，啊，你要有规个感觉讲你饲得起，你将来你要安怎计划？这是规个物件。即马少年人伊爱有规个物件，感觉安心，伊才会做这代志。啊，你即马若是讲敢若厝哦，互伊较济厝安尼，我感觉这是有淡薄仔帮助啦，但是真少啦，应该是无人会因为安尼讲，我特别讲，因为啊，即马较济厝啊，我就会去。结婚生囝，我感觉这是可能性是较出来。老师吼，延续这个题目吼，咱会使讲，有厝通好大是暑期充分，会当互你无后顾之忧，通好好啊来生家立业，这有成立无？还是讲无？即摆少年人其实完全无咧想这，先后家己顾巴肚咯，顾甲安尼，下箍几袂笨啊？是我讲的这后面这种，还是头前讲啊？若有成家立业啊，暑期充分啊，就通好行下一步，过来拍算。我感觉当然一部分的人是安尼想啦，吼，但是我规个看起来嘛无一定，因为我安怎讲咧，以前的人足侪还未买厝嘛结婚生囝啦。我伫出世的时阵，阮的爸母嘛是做厝尔，就是讲这是一个观念的改变。就即摆的人无一定讲，我无一定爱安尼，哦，这是一个重大的改变。啊，当然，即摆的少年人，伊个薪水较低，啊，厝价较悬者吼，伊是较侪压力。啊，但是伊嘛是讲，啊，我若生一个囝，我的生活水准、生活品质是毋是会降低，会降偌济？这嘛是即摆的人规个考虑的重点。哦，所以讲这想法来讲，已经讲爱，到这时代已经渐渐甲以前无共。即摆的人考虑较济，伊较济伊的生活水准、生活品质这块考虑。哦啊，当然你讲薪水无够，这当然对一部分的人有足重要。啊，但是嘛有足侪人伊是讲，对我来讲，迄就毋是一个袂好的，这是一个袂好的物件。就讲，无对象嘛是一个，就足侪原因啦。我所有的条件都好啊，我再要结婚生囝。哦，即摆的人较安尼的观念，甲以前讲，不论安怎，你年岁到，你就爱结婚生囝，这是无共的观念啦。哦，就是讲。你讲的一部分对，啊，但是咧，我也是讲用以前的想法去想，就是讲啊，我互你个条件，你就一定会生吼，这是以前的观念，即摆嘛是无一定哦，因为有足侪其他的考虑，啊，我社会即摆嘛有较侪选择，伊的人生嘛较会选择，伊无一定讲我一定爱结婚生囝安尼，这规个社会观念改变。好，老师吼，啊，第二个问题就是，这去年7月份开始。这个房屋税2.0，吼啊拍房啊逼你讲这个空厝吼，大家爱释放出来。事实上吼，连续55个月，这个税厝的租金啊，一直起中呢。啊，这有连带关系，还是讲无啦？这个房屋税吼拍唔到、贴唔到腰带，咱会让人推论未？当然厝的问题我较无研究啦，就是讲我在场两位专家吼，因可能较了解啦。我的理解是安尼啦，就是讲第一就是讲，你看空厝一定爱了解讲空厝大部分是咧庄脚所在。阮即马想的是讲庄脚，还是讲中南部到台北来打拼来食头路，啊伊要租厝买厝，阮想的是即阵人，但是空厝足侪毋是咧食吼。台北市、新北市的空厝其实比其他的所在，伊的空屋率吼是较低，毋是较悬吼，这是第一要注意的。啊，第二就是讲空厝的原因足侪，哦，一部分当然是阮讲这税金算要会好安怎制度安怎，啊，另外一部分嘛，那像讲台北市足侪厝足旧啊，啊足旧，但是伊是安怎？伊是工具内底啊，大家讲袂好，啊是其他人过身了。兄弟姊妹也讲袂好，变做这厝无法度处理，啊，这种厝嘛足侪，就是讲空厝的原因有足侪啦，啊，阮即马在想的是一部分尔，啊，变做讲这一部分的原因会当讲规个市场有遐大影响无？我感觉这是
在讨论这议题的时阵，爱较细腻的所在。哦，老师头仔讲到一个真有效的这个资讯，就是讲其实空厝在台湾来讲，真侪拢伫增加所在。那么咱咧考虑这样代志时，空厝的比例较悬。哦，其实全国内底上低的是台北市甲新北市。台北市甲新北市吼。伊的空厝的比例上低。好，老师你伫线顶你小等者，我来请教两位吼，这是毋是甲饲育的成本有关系，还是讲有特殊什么其他的问题吼？嘉兴你认为咧？即伊头仔讲啊，这空厝经较济，相对较济的所在是增加。乃至到讲上北市其实是空厝较少，这是什么现象？头一个问题是讲吼，因为啊，若是讲住伫庄卡的人啊，伊可能是要找头路，所以讲伊伫伊讲伊伫庄卡的厝啊，伊可能是因为伊要去台北市找头路的时阵，伊就庄卡的厝，伊就坑空厝嘛，啊，所以讲伊就坑空厝了，伊就可能伊就坑好空，啊就来台北市租厝，租厝，啊，所以讲吼，伊迄庄卡，比如讲阮看数据的呈现吼，空厝较侪所在，譬如讲金门啊，譬如讲宜兰，遮个空厝的比重是较侪，啊，譬如遮个空厝较侪的所在，本来伊工作机会就较少，较少的有相关性。所以你看，刚刚郑老师讲的道理就是讲，你讲啊，本来你这些所在工作机会较少，啊，本来人就较少，啊，刚工作机会较少的所在，人就较少的，这个物件，它本来就有一个正相关，好啊，这主要这个以外的讲吼，啊，这个主要工作机会以外，吼，啊，这个厝吼，若是讲吼，伊本来吼。大人较少，啊厝吼本来它就容易估，啊它容易估，你维修维修的本来就要有经费，啊，就恶性循环，对吧？恶性循环，啊举个例子来说，亲像阮迄个公婆吼，伊本来住在苗栗，啊住在苗栗有一个租厝，啊租厝因为久嘛无得住，啊久无得住的时阵要维护，啊维护要买啊规口罩大家。真侪人爱斗阵厝啦。对啊，啊伊伊就想讲啊，规口罩爱斗阵厝的时阵，大家你嘛无爱厝，我嘛无爱厝，啊大家就放互烂，啊放互烂，啊这款厝就叫做空厝，啊所以就侪人就讲啊，这空厝是毋是投资客的厝？毋是咧，就这空厝伊本体毋是投资客的厝，就这空厝是大家你嘛无爱管，我嘛无爱管，那坑互伊烂，啊所以讲你讲真正是。这空厝的问题是毋是拢是投资客的厝？我是感觉讲。啊，那湘北市咧？湘北市的这厝吼，你讲湘北市的厝吼，空屋税这个从屋税这个问题吼，讲实在有效啦。政策上面这代志是真正有效果。为什么呢？因为吼，阮这空屋税这个从屋税下来之后吼，你若是讲吼，你这个厝吼没有出租，你的这个税的这个部分吼。本来若是讲无出租的时阵，你的这个税负，你可能会到1.5以上。若是讲你上关到4.8，若是讲你真正有出租的时阵，你的税负到1.5。我有一个朋友，伊若是讲吼，伊若是没有出租的时阵，伊一年的那个房屋税啊，爱万几块，可是他若是讲有真正有出租的时阵，千几块尔。所以讲，伊算看卖讲啊，若是讲我真正有出租，我就肯较轻松。啊，若是讲以后要卖，这以后再处理就好啊。所以讲你真正讲释出空屋，对于这个投资客多户持有者刚有效，我是认为讲，对双北市的多户持有者是有效的，因为伊真正持有真正很多户的时阵，伊真正有压力。若是讲在增开的这种多户持有者，伊想看卖讲啊，反正无法度啊，嘛无法度，你真正爱租嘛无法度，租袂出去，啊不如就囥喺遐烂，啊，有的人吼严重吼，有的人讲啊，我若要租出去，啊，搁有我可能以后这土地征得税，啊，甲房地合一税，这种自大的这个优惠，所以拢无去啊，算的，叠的，为着未来。为着将来，
我不如甲摕掉，我卖踅出去。哦，这种比例有真悬吗？有啊，这种的对于一般来讲，伊无欠钱的人吼，我甲踅除了，我就变毋是自用嘛，啊变做这个出租收益嘛。出租收益你就袂使用自用的税率啦。好，我自用，譬如讲我迄个房屋税，迄个房地合一税啦吼。你若自用吼，10年还是几年吼，你会使听400万嘛，会使扣掉就对啦。靠400万，你会使扣400万，啊我若租出去都毋是自用啊，就袂使扣啊。啊我较租厝租一档啊租偌济钱，我去到我400万咧拨，我是要拨安怎对毋对？我认为这个题目是安尼啦，就是讲你讲少囝小资化，这个问题甲空厝有关系无？伫我的立场来看，我想八支德国嘛拍袂着做伙。这两件代志就是我无认为伊有啥物相关啦。因为小资化是我为啥无爱生，为啥要生？甲你这个空厝间，我即摆讲你一个数字啦。最近的统计吼，南部高雄甲台南吼，5年以来的空屋率啦吼，空厝间的这个比例是比台湾、台中、桃园、台北市、新北市搁较悬呢。5年以来的新厝呢，这什么意思？就大家去买新厝买然后囥咧等呢，啊，人来无爱住，啊，伊就无伫遐啊，伊人就伫北部啊，伫上班啊。当然啦，恁家乡的厝讲，啊，你台北上班，你是毋知咱厝边即马一平20万，即马起到30万哦。等咧起哦，安尼吼，啊你台北一平7、80万、8、90万，你买袂起，紧等下咱厝的紧买啊，厝边紧买起来，买一间对毋对？20万唔爱紧买，等起到30，等下起到40，所以就30紧甲买落去，买落了起到40，加在我甲你讲，你紧买，啊你嘛40了调咧对毋对？40、50就调咧对。伊敢会等来大？卖嘛，伊是惊伊讲伊起伤悬，甲是买无，要等来。要等下这个装卡，买啥无半间厝？你去台北买厝，你后摆免等来陪我呢？你毋免这家乡爱买一间厝嘛，对毋对？啊，怎甲坑咧？啊，你即马讲小资化吼，小资化，甲这个空屋率甲斗做伙，我是安怎想，我嘛斗袂起来。但是我对小资化这个议题吼，我是足有意见的啊。因为本人吼生3个嘛，我是咧戆吼，你饲囝真正开足侪钱的。但是我咧想吼，咱咧讲啦吼，阮爸母迄代吼，兄弟姊妹拢7、8个啦。阮妈、阮爸母迄代差不多90岁，到我这代吼，拢生5个啦。我兄弟姊妹5个啊，到我生3个算济啦，大部分拢1个至3个安尼啦。歹势，咱即摆讲下一代，你看恁1个就无。但是我的心内，你看我较早想到是啥？精善报国，生囡仔是。国家爱有人力嘛，对无？啊，一个无嫌少，啊，2个拄啊好。较早是毋拢安尼，但即摆你拢毋捌听过这种物件啦。所以我为啥会生第2个，你知无？阮查某囝讲，妈妈无伴我哪无兄弟姊妹？伊讲你要创啥？啊，我同学都有弟弟妹妹会使拍，会使陪佚佗啊，我都没有啊。所以，我们就讲佮生一个，啊，佮生一个，啊，就是安尼慢慢啊来。我意思讲，你要生囡仔爱人鼓励啦。你讲即摆少年的无爱结婚嘛？第一无爱结婚，啊哪有可能要生？第二结婚了，我无爱生，各过各的。啊，你拢无鼓励，我政策爱鼓励。什么叫政策鼓励咧？我估一个啦吼。你若去坐飞行机，是毋是叫你讲有囡仔会生起来？有无？你会足侪所在爱来满足才会做爸母的人哦，因为为国家牺牲足侪咧。啊，如果若安尼，你若有囝的吼，你买厝吼，我互你拍折，啊，国家互你出。你对，安就对啊，我就是要继续在咧讲这啦。你即摆这政策，你就讲啊，你若来租厝，譬如安尼讲啊，你若有囝，你无买厝，你租厝对毋对？政府甲你出一半，安会使无？我生一个补助一半，我生2个咧全补助，你看你会生袂？因为你一定要有厝通住嘛。这就较无后顾之忧啦。对啊，因为饲囝爱开遮侪钱，迄另外去讲嘛。但是你若要补助讲，啊，我用政策要来支持你，我政府就甲遮个空厝拢甲租起来。啊，你若生囝，一个补助一半，生2个拢免钱，生3个佫贴你钱。你看有人安尼无？我意思是讲，其实我感觉这规政策其实无因为你搁要生无？我是感觉是安尼是会使啦，安尼会使啊，讲拼一个就对啦，讲拼一个。但是我爱问啊，彭小姐，
那如果安尼你袂？那是安尼，敢若会使考虑呢？哦，是不是？你看，哦，对。但是你先甲咱讲者，你来台北头工作偌久？12年。12年吼，你有想讲要买厝伫台北？无呢，因为我感觉台北的厝伤贵，啊，我本身是高雄人，啊，毋过即马高雄的厝嘛是起价，起价毋知影人。对，所以目前嘛是无考虑。啊，你有像头仔业总的讲，哦，这高雄起价是安，毋是款，进来个买一间安尼。无啊，无钱啊，无钱通个买啊。哦，这经济因素嘛爱考虑嘛，吼。对啊。啊，但是对你来讲，我第一要甲咱解脱吼。咱看数字是讲55个月以来，这个市厝的这个金额一直起涨嘛。你敢有？我是无啦，啊，毋过我其他的朋友伊是有，伊是讲伊税一档了，然后伊的厝主就甲伊讲，明年要起迄个税金安尼税租安尼。啊，我本身起偌济？敢若1-2千哦。啊，毋就差不多1%来哟。啊，你即摆你敢头甲人讲你税伫倒位？我税伫迄个中和遐，中和迄附近。啊，中和啊。嘿。啊，你敢有你啊？差不多10000外块嘛。就差不多15000、16000去附近。16000。啊，你敢有去申请着这个税金补助无？无呢，无呢，嘿，无申请。啊，是安怎无申请？因为这件代志就是可能嘛爱甲迄个厝主讲嘛，所以我甲阮朋友就想讲啊，感觉即个税金敢若阁会使，所以就无去甲厝主问讲是毋是会使申请这补助，伊嘛无确定讲甲伊讲了。拍车惊。对，啊伊是毋是会阁甲咱迄个税嘿起诉税？对。啊，所以大家互相拢莫去问就对啊啦。对，都拢无问，就一直安尼。但是你住伫中和，你上班是坐捷运还是骑倒摆？拢有，就是我上班的地点就伫这内湖这附近，啊，所以若是讲骑倒摆，我40-50分钟咯。差不多。啊，坐这运嘛是。啊，你若无想讲要说来这附近？因为这附近我感觉迄个租金搁较悬的。对啊，这我感觉搁较袂好，因为阮租的迄个所在虽然讲较远啦，啊，毋过就是用这个时间去换迄个空间嘛，就是讲阮就是租迄个老公寓，啊，伊差不多19坪左右，啊，就一站安尼。啊，毋过若是睡伫遮，可能我就一个套房，差不多5-6坪，然后一月里的眠床，感觉足郁卒安尼啦，对。所以你的心肝内也是爱有一间厝的感觉。就是迄个感觉。我有过度甲你解脱。就是讲迄个空间，就是若是讲若睡伫即附近的迄个感觉，就做成咧宿舍。你嘛袂使，你就是。所以你不管是安怎细厝，你也是爱有一间厝间的感觉嘛。对，应该是安尼讲。所以你有心肝头，你有想讲，也许10年、5年了后，你爱有家己一间厝。这个想法目前是无这个想法，因为想讲，就是可能，比如讲5年、10年，嘛无一定会转去高雄，这嘛无一定。哈。系啊。啊，所以如果若一世人拢睡厝嘛 OK 嘛吼。目前。我会安尼一直甲你问，就是讲，其实真侪少年人愈来愈有你像这种想法咯。我就卖买厝啊，因为厝实在是太贵啊！啊，我会影响我的生活品质啊。我就睡厝，啊，就一直漂流，嘛不要紧啊。你感觉这 OK 吗？我家己的感觉是 OK， 因为我甲阮室友算过，讲其实税厝，你讲税20档，然后阮租金安尼，甲你真正买一间厝贷款30年、40年，迄算落来，阮虽然讲30年、40年，迄厝买来是利息，啊，毋过其实迄钱来讲，其实是足济，甲税厝比起来差足济。哦，所以你算的是，即目前你即马大约啊，你家己的生活水准安尼嘛，吼。嘿，对。
业主，我会使有意见嘛？就恰。哦，我听了我实在是足伤心的。我伤心的是伤心讲，这少年人吼，徛在台北吼12年啦。你听得出来，伊边仔朋友就是拢安尼想，所以就都安尼做，伊就安尼过日子。我较早我的秘书啦，吼，我的秘书，你就知影因的薪水就3、4万安尼尔嘛。啊嘛是住伫高雄，大概吼，若为高雄转来拢坐迄个尾班车，你知无？哈，无你讲啊，什么下晡就转来就去迄宿舍洗啊间啊，还佫无窗啊嘛吼，转来要创，所以就是坐暗车，坐到天光都要到台湾。因为台北无伊的厝嘛，无一个温暖的所在嘛。啊，我看伊安尼，当然我足无用的，我关心。啊，我有一天我听讲，哈，伊住伫对泸州，住伫对，啊，为啥伫遐较俗？啊，租啥物厝？要租一个雅房，啊，佫无窗啊。好，我听了。迄个搞我咧服务人客安尼做遮，啊，我的秘书安尼，我听了我挡袂牢。但是伊的朋友就安尼甲伊拢共款，因一定就是哦，咱若买袂起，咧台北免想，啊，我就要处理这个代志啊。我讲，你爱买厝，我哪买得起？先欠钱，欠偌济？先欠50万，欠100万，你有法度无？一年先甲欠起来，袂使2年。过来呢，啊要安怎？你免买伤大间嘛。我伫市内，我伫咧上江路，迄阵哦，102年哦，伫咧上江路，你想看觅啊？一间本来300几万、8平几的这个套房啦，上江路有水无？住伫忠孝捷运站、新生捷运站呢，迄行过10分钟尔嘛，台北港专边啊啦，上江路迄市民大道口迄边遐啦，8平几拢开300几啦，啊，迄阵起草足歹，敢若即阵身高都足低嘛，无人要买嘛，啊，厝主要买就一直落。那个235万呐，哈，235万，300几万，那个230几，啊，这厝主就是一定要走就对啊啦。好，安尼即个甲桥落来，啊，桥要安怎？伊无钱，你欠偌济，阮就借你偌济。你欠50，阮就借你50，阮这同事啊，3、4个就借伊50，到100来啦。啊，讲即间要偌济，绝对互你买到200以下。啊，真诶有可能你都莫管，你钱传得好，阮来传得好，就甲你买到交就对啊。到尾也要加伊195万啦，195万，迄间厝吼，我会记8.9平啊，8.9啦吼，啊，室内就8平哦，足实的哦，真大间哦，佮边间哦，佮采光咧真好。我跟你讲，2礼拜前，我去替一个人客，甲我讲，伊去买厝要伫咧附近啦，拄光的啦，讲买一个15平啦，15平，我讲你室内偌济，我去看看，个，啊嘛8.6平尔。8.6啦，啊，要偌济？2060啊，2060，室内嘛是讲到8平几。我对面迄间就是我较早秘书买的啊，甲你平大的室内啊，买200。我讲即卖偌济？你莫讲100好，算90就好啊。安尼偌济？700、800万对不对？伊若10年前无买落即间厝，伊即卖我那买袂起啦。所以我意思是讲吼，你要安怎做准备？你看因都拢无想法、无做法，啊，就无。你厝吼，譬如讲即摆起草就歹对毋对？成交量一直落来了，我甲你讲，就是有个人爱弹出来。问题弹出来时，你根本就无伫市场啊，你也无咧看啊，你嘛毋知影你有机会人去扣啊。啊，我咧看时阵，我哪有可能我秘书规世人咧租厝啦？300几200接起来，紧甲买起来，你看即摆内底创啊偌舒适的吼，饲鸟做啥？哦，安尼，迄个因兜哇咧，拢住伫遐，迄个有厝有家的家庭的迄个感觉嘛，所以我讲吼，这代志袂使放弃，因若放弃，这世人伊就绝对无错。现在录节目你好啊，甲看家者吼，恁该好好去讲。但是我要连线吼，先来线顶哦，要请教田老师。田老师。你好。啊，田老师吼，他多少你应该有听到吼，3位咧对话啦吼。这最近有一本册叫做《继承经济》，就是咧讲吼，顶一地所留落来厝地，吼。会当吼，地书你在经济即个实力顶头吼，你减少拍拼，这真简单的代志。而且你的社会地位、你的阶级流动、你的 mobilization 拢会较好，甚至你的 achievement、你的 social achievement， 甚至包括你的 social capital 拢会较好。老师有认同这种买厝欠起来。不管安怎欠2年路，就是爱有先有一间，因为这在台湾是真现实的代志，这是资本累积的头一步。还是讲，其实咱
有国家应该有其他的想法，和少年人有其他的选择。第一就是讲，我先讲拄仔我听到一个代志吼，我有一个想法就是讲，因为阮咧讲这厝价还是租金吼，台北特别悬哦，所以讲这代志的时阵，一定爱台北甲台湾其他的所在。虽然你讲高雄嘛得起，倒位嘛得起，但是起的定额甲收入这两个关系哦，其实台北还是讲上限的啦吼。比如讲台北，阮咧计算讲这。房贷吼，就是讲你一个收入或者爱落房贷你买厝吼，是台北市会甲落甲几成？哦，啊你甲台南高雄还是桃园新竹差不多4成左右，所以这是绝对无共。租金嘛是啦吼，台北市的租金会到3成5，啊，但是你若桃园新竹还是高雄，你的租金差不多你的收入是2成，哦，所以这讨论这现象的时阵，一定爱甲台北甲其他的所在做分开。哦，台北是足悬、足离谱的悬啊！但是其他的所在，讲悬嘛是悬，但是伊小可较低吼，这一部分。第二就是讲，这买厝还是租厝吼，这我无啥物意见啦吼。当然每个人伊的价值、伊的看法无共啦吼。啊，但是就是讲，我会讲为虾米即马，足侪人讲，我无爱买厝吼。厝价悬当然是一部分，啊，另外就是讲，即马的人伊较重视伊家己的生活品质，哦，就是讲我若安尼算的，我规个拢我的收入都别伫这厝，我有做者学生什么，因无要买厝，因要租厝，因基本生活就是安尼，哦，就是讲我感觉政府是讲应该互无共款的人拢有法度好好过日子，拢有一个好的所在住，吼，当然就是讲你做者想要买，哦，这要安怎安排这房地产的市场，这是。过去大家的观念是讲，你就一定爱买，吼，买起来当然这有一寡好处，但是就是讲，若无要买的人，哦，当然伊想讲，我无要买，那嘛爱有一个制度，互伊讲，你无要买，你无财产，哦，同时你家己的选择，但是你甲你的家庭，你安怎大这件代志是政府爱较侪安排啦，较侪投入啦，吼，因为就是讲。财产这物件，你可能买，你要资产无？啊，你可能后盖这房地产会起无？吼，这是你的资产的部分。我感觉这是较个人的选择啦，吼。就是讲，但是大这件代志，大是基本的人权。哦，大嘛是讲，少年人若讲我要维持我的生活品质，我无要买，伊的选择，后盖无资产，但是你爱互伊会当哦，这一般的情况下会在有一个稳定的大。我感觉这是规个政策内底上重要的部分，哦，这是我的看法。老师，我追问一下哈，那么在现主时，包括了这个房屋税2.0，哦，对着这个放空间的爱克降税，啊，乃至到讲要起这个社会主体，哦，啊，拍房安怎？目前这个方向是对的吗？当然我做一寡物件，我唔是专家啦。比如讲，你的房地产就侪物件啊，我是较研究是伫人口这方面啦。啊，但是我会想讲是讲，你要方向来讲是讲要安怎互人大。我感觉重点爱放咧大。哦啊，以前的人想大就会甲买厝这白做伙。哦，这以前的观念有伊的道理。但是即马愈来愈这嘛毋是足偌特别的现象啊！我讲较现实的，你咧全世界大都市内底，大部分人拢是租的。哦，变成讲你要安怎互做即件代志，过去做即件代志嘛会当稳定。哦，要买的人伊要投资，伊有资产。哦，啊，当然这要税金要安排吼，这卖互厝价上悬，这是最重要的。那另外一方面就是讲，阮对做即件代志的。考虑制度的保障是无够，我感觉是无够的吼。要安怎安排，这有足侪会当去讨论吼。但是做过去就是讲，你着敢若随行顾性命安尼哦。你租厝的人伊的保障，佮租金的规个这安排吼，这规个制度内底，足侪国外已经有足侪制度这会当参考。毋是讲国外一定拢好用。但是爱参考一个，就是租金的管理、租厝的管理这件代志，台湾阁做较上少。哦，这是我的看法。是，老师你简单在线顶吼，我来继续来请教咱嘉欣吼。是。像头老师讲大，那是持有啦吼，你有当大入去，
用租的、用买的拢好。那么咱台湾即摆到底租？因为这55个月启动，这个储水一直启动，这是好事还是歹事啊？我煞看无呢。讲实在吼，因为阮吼看这租金哦，起码55个月的起价哦，这不是一个简单的问题。因为吼，阮虽然讲吼租金哦55个月这起价哦，这是一个结构性的问题。为什么呢？因为吼这个起价吼是不只是吼讲是通膨的问题，这是一个租屋市场在从不透明变成透明的这个过程里，有就这房东，像度假工方小姐讲啊，我要申请一个租金补贴，我嘛惊讲吼，厝主讲哦，厝主讲啊，我想迄哦，所以你这申请租金补贴，我就给它反映在房租身上。其实我有听过讲啊，有那个房东说，你申请着3000块钱租金补贴，我就给你起5000。啊，我直接给你反映在租金这宾馆上面。啊，为什么房东也是爱做这款代志？上很邪的代志就是讲，阮即卖租屋市场是，阮租屋市场是一个所谓的供需不平衡的租屋市场。阮即卖的租客，你真正问方小姐，你即卖找一个相对而言租屋比较你想要的一个租屋的一个产品。讲实在，我想要大一个电梯，想要找一个比较合适的，对啊，你现在找一个比较好一点的租屋的产品是相对比较困难的。所以对于这些租客来说的话，我今摆哪些讲出租，我也在跟租客啊，所以我讲真正我要找一个出租该摇摆啦。我出租就摇摆，我讲起码我要讲少年啊，讲啊，我要租一世人，讲起来嘛是有困难。我若是讲，我说出租，我讲即马较老的，我就不爱租啊。哦，有影呢，对啊。我真正有朋友讲，会问讲，你超几岁？哦，你50岁以上，我不爱租你。所以讲，我因为我即马我出租，我有这款的条件，我就会使调整这个租金。所以讲，对于建户来讲的话，他在调整，他在这个过程里面，他必须要忍受这些阵痛。那在这个过程里面的话，我们说以后至少啦，现在在这个租金的这个调整的这个过程里面，它可能还要再经过一个相对而言可能有一个阵痛的时间。听偌久啊？我们看哈，哪些公不算这次中东的这个战争的这个通膨的这个压力可能还要至少在2到3年的这个时间，会是一个所谓的租金的这个漫长的一个调整的一个时间。哇，快2、3档哦，可能至少还要2到3年。要照你的看法咧？我感觉租厝这代志，其实我想足远的啦哈。比如讲即马这吼，大家拢无要买厝对不对？买袂起拢租厝嘛对不对？啊，甲老啊人无爱租对不对？这问题谁来处理？嘛是国家来处理啊。国家来处理啊！啊，咱来看，咱拄啊，咱来镜头内底有出名一个什么东明社会住宅啦。啊，我今仔嘛有经过遐嘛，迄个南港嘛，去了嘛足新的啊，地下室停车嘛足好啊。你去问看嘛，一看租偌济钱？足贵的呢。对啊，上去的。政府起啊，起起来为啥租金遮悬？啊，因为因拢讲迄价位啊是好市区啊。对，伊讲就是有这个租金有这个需求啊，所以政府你嘛无要讲，我虽然伫遮适合的所在，但是这是我的社会住宅，对不对？你袂使拿去。你讲啥？迄个魄力讲，啊好，我这就是1户1万，对不对？袂使啊，袂使卖啊啦，你就1户1万啊，对不对？啊，我若租厝的成本降低，政府搁阿保障袂甲我赶出去。譬如讲55岁以上的，后摆看啥物处理？伊厝外口租袂着咧，无人要租伊呢。这人是毋是政府来处理？对不对？因为因拢无生囝嘛，无生囝，过来要啥处理？就政府来处理嘛。所以这问题毋是干那即嘛，而且后壁拢足济。头一个我看到就是讲，迄租金就无俗啊。你看安尼，啊你政府的社会住宅，你就租互伊啊，你俗啊。啊你政府即嘛安尼算？啊我安尼起偌济钱，我摕偌济起，我安尼经营落来，啊佮靠来靠去，我袂好啊。你即嘛是安怎算的？你啊，你甲人外口咧建商咧算讲安尼会好袂？你这就是一个社会福利嘛。照你的意思是讲，既然若是至高讲要来做社会主体，就要用社会福利的思考去思考这项代志。对啊，你看新加坡的租屋就是安尼嘛。你无买厝，你带这政府就是互你伫新加坡的市中心你带会起啊。你带会起，你就袂离开，你就好啊拼嘛。拼啊讲，人讲讲要来结婚的时阵，讲啊，你会使买厝，你嘛会使继续住伫遮。
你若买厝了，对不对？已经做到行了嘛，啊就好啊嘛，啊伊家己会使决定嘛，啊伊若生一个就补助偌济，生一个生第二个补助偌济，你这政策吼，啊有一个统一的规划，我认为吼，即摆吼就是安尼啦，啊看到这母这啊，看到迄母迄啊。但是叶总，敢会讲，如果我啊台北市，吼，即摆起这社会主体，啊而且照你安尼用，啊们所有的少年人拢溢来台北市，啊其他的县市咧。搞要紧，你要设条件嘛，你要有头路嘛，对不对？因为你台北市你若无这个工作机会，人袂来嘛，是不是安尼？啊，你其他迄个城市，你是毋是要创造你的城市竞争力？你袂当放讲啊！我台中都无人拢走去台北，你即摆你管袂使我白骂人，你是安怎做的吧？对不对？你讲台南是毋是台积电 TSMC 去了，带动足侪厂商去？你即摆一个高铁，你嘛好讲台南人足侪啊，台南人足侪，伊敢无即种需求？嘛有啊，伊租金嘛愈来愈悬啊。啊，你对有的人去讲啊，我赚的钱，佮付租金我就无我要生囝，伊拢夹做伙呢，厝甲囡仔的生，迄是拢夹做伙的代志啊。啊，你讲你要透过即么囤房税2.0，啊，要来限制这个房厝主要安怎释放出房子，迄脱离太远了，迄个想法跟实际要执行差太远了。我是认为没有那么乐观，因为都讲起社会主体吼，然后互大家来大吼，这以后问题更较大，因为吼社会主体即马大新兴哦，啊以后你维护的成本就高的呢，而且我以前吼，因为我还有做桃园的住宅委员哦，即马吼你新兴的问题无大。以后你维护的成本，而且桃园的而且像那个社会主体吼，还有一条成本非常高，就是那个人的那个叫做保全的维护成本，像是比如说他们说我这个社会住宅吼，有时候那个人的那个流动很大，譬如讲我那个保全哦，保全的流动很大，因为我24小时的维护。啊，我每个人我要照顾到啊，有时候那个社会住宅，那些人的要求很高，我还要去照顾他，好大这些点点滴滴羞花代志要去维护。我公部门我又不能够要求他太多啊，结果这物件拢要我从公部门来去做贴补，啊，这物件你讲公部门要来贴补，贴不到什么时阵，这种纳税人的钱。啊，即摆厝新兴问题算少，啊，若是讲以后这厝10年20年了后。这物件嘛是拢纳税人爱来扣，啊！如果你讲这物件以后问题愈来愈大。啊，但是叶总讲的嘛是有道理，讲若是50岁以上的以早，若是这种人愈来愈多不婚的，啊孤身的，啊家己搁一个人洗厝，即摆其实洗厝，真的我真正有朋友当初真正洗无厝呢。对。伊先体检讲，你几岁？哦，我还有别人，因为彭小姐来，你较少年，你来带。啊，你有想过讲未来有可能拄到这种情形？目前是无呢，无想过这个问题。啊，你即马知了，你会感觉咧？我感觉应该是时到时担当。到时阵搁想看卖有啥物其他的办法安尼。好。系啊，啊免你，所以我的意思毋是讲你著要开始构想讲你著要买厝，就是讲，对社会的要求，还是对国家政策的要求，你难道你无想过吗？有想讲啊，无你政府你著要起较济即个社会主体互咱大，还是讲你房屋的即个厝税来当减免，还是安怎？你敢有想过这？较大啊，进前是无，啊，毋过较大叶总有分享的时阵，有想到讲对，但是讲55岁以上，然后即个社会主体，就是讲由政府，因为即个问题尾啊一定会产生的嘛，就是有即个需求安尼。然后若是讲政府，就是会使来补助遮的人，然后来带，就是处理即个问题，我是感觉应该是就是对啊。我其实处理足济，我是来看了目屎流目屎滴，70岁，讲要租厝，身体佫足健康，佫甲因迄同学啦、朋友啊，爬山啦、食饭啦，要租厝租无啦，吼啊，然后你著爱去逼去安养院啦，
啊，我无破病，我样样要怎？有迄个无破病迄种的嘛，就逼去甲人家做伙大，逼着他去跟做过一种生活。迄嘛无法度啊，目屎流目屎滴嘛是爱去啊。啊，所以人生吼，我意思是讲，他像伊拄我讲，伊拢无想到这对无？我感觉这代志，但是我认为是政府爱想的啊。伊就想袂到，伊哪想会到？咱有足侪学者，足侪学者研究咧研究讲，这个问题是未来即马未出现哦。伊即马拢唔知影有这个问题哦，但是未来会出现哦。啊，这批人，比如讲伊即马啦35岁吼，伊经过15年、20年了，变55岁。因为离太远咧，所以无咧想这个代志。因为我遐时阵，安那呢？袂赴啊。人生无法度回头啦，就过去啊。啊，你就接下来，你就面对讲你面对的挑战。你对你的不平，对你的啥，你会愈来愈怨叹。我无骗你，因为较早吼，我有一段时间吼，因为阮亲戚朋友吼，住伫农民医院，你知无？因若无娶无嫁，啊无囡仔对毋对？咱就讲即种的就好啊。无娶无嫁无囡仔，你看伊到尾啊，就是住伫农民医院，住伫遐几年啊？8年哦。你看伊拢无哦，逐项无哦，啊就住甲老住甲走。你认为安尼样？迄种生活要安怎过？我相信吼，真侪欧洲国家拢经过这种历程啦吼，就是中老的时阵，都孤身一人吼啊，但是因整个社会破败，就是社会福利的这个税金真重吼，才有通支付遮侪物件嘛吼。但是这个咱台湾目前即摆上麻烦的就是，咱的人口数是愈来愈少呢吼。我要想请教，想要请教这个田老师吼，田主任吼，关于着这个人口吼，急速来减少，乃至到产生一寡社会问题，包括头头叶总所讲的，即马随上我朋友吼，阮这年龄差拢60岁吼，有的孤身一人买外口细厝，会去用变做年龄歧视啦，洗袂厝，这种物件。是政策应该要铺排，还是社会应该来处理，还是商业机制应该想这种物件来赚这种钱？就是讲，你为什么台湾的厝价较悬？就是因为你租厝会拄到即寡问题嘛。啊，即寡问题其实就是讲，这是政府来处理，会愈来愈侪。第一，第二就是讲，你想讲，即马包租代管即寡的。原本的目的嘛是处理即寡问题。阮社会主体一般拢是想讲伊的目的是讲，较俗的，互少年人做，这当然是最重要一部分。但另外一部分，其实国外伫讲社会主体的规个目的嘛是处理即寡伫市场内底处理无好势物件。这就是我感觉伫市场内底无法度好处理的时阵。就是我拄仔有讲，你租厝的一寡制度，你爱家己处理好势。过去阮是无啥制度，就是讲，因为过去咱的想法就是讲，你就去买就好啊。但是即马就是讲，足侪人买袂起嘛，这是足现实的买袂起。第二就是无一定想要买，你过来换即个观念的时阵，就变做讲，你即个是讲阮社会主体内底本体目的，社会主体。除了讲政府家己去以外，你讲即马包租代管一寡吼，你一寡政策嘛是爱甲，我知影讲即寡嘛是即寡政策的即马的目标之一啦。但是你即马做甲安怎，当然照大家反应来看，讲即马也是足侪问题。既然你政府已经讲我要解决这问题，我会感觉就是讲这制度的问题，就是爱讲你的讲你年龄歧视，讲你的租厝，你租厝租袂着，足侪人租袂着厝，因为惊讲将来无法度大。一定爱买，一定爱买，就个厝价阁起甲上悬变做讲这是一个恶性循环就是讲，所以你对我讲的，我足赞成的，就是讲这是国家爱处理的。这制度内底市场制度，你嘛是爱落租金，你嘛是有厝就爱摕租金。老师，那像他这市场是爱规整理一下。老师，歹势吼，他这亲像叶总所讲的，讲这个台北市这东明社会主体啊。迄租金又甲遮悬着，已经违背当初时市政府起这个社会主体的意思安尼。这是应该政府的政策手段爱改进吗？这足复杂因为迄是当然我讲为什么会安尼，是因为
即卖社会主体搁要自强，你家己收的爱会当负担你这个气是应该是无啊，规成本啦。就是讲，因为伊要自强，也胜在较悬的租金出来。就是讲，这位源头的制度的设定就有一寡会当讨论的所在。就这毋是讲伊家己起遐悬啦，我要安尼讲啦，因为就是讲，你若要自强，啊，你的成本就遐悬，你就变做遐悬哦。啊，若讲阮社会主体就讲啊，阮要自强哦，啊，规个做一个福利，就拄啊这叶先生讲的，若是即种想法，你制度规个改变安尼，啊，当然你就租金的问题就会较，亲像会较低啦，嘿。那亲像咱这些总监所讲的，讲这维护成本啊，较量后。是啊，就是讲即马伊的评估是讲台北会当自强，啊，其他的县市拢无法度，因为其他的县市本体租金就无遐悬，哦，所以帮变做讲，所以我感觉这规个租的市场，甲这社会主体，甲这爱规个搁来整理一遍啦，就是讲，即马看到的即寡现象，啊，搁有讲。你大个人的伊个，啊，佮人口会当算啊！你将来到即摆的状况，你到10年了、20年了后是安怎？有偌侪人是无家庭的，啊，迄阵50岁、60岁，啊，这量会足大。到时阵你嘛一定爱解决，因为这量足大的。哦啊，甲过去无共，过去是讲无结婚的人比例足低，啊，即摆是无共款，即摆差不多1/3，3分之一的人是无结婚的。你到时阵，伊到50岁、60岁，这拢是将来会出现，过去无将来会出现。这变做你政府这人口会当做一些估计的吼，你当较早加规划，啊，干呢将来问题会较少。是啊，感谢老师来叶总。好，我补充2个啊，头一个就是讲吼，因为你这个社会主体吼，伊就是个要自强嘛，就是讲咯，伊就是包租代管嘛。我包你，你家己管，政府就无代志啊。这为遮就开始出代志啊啦。因为你包租代管了，你就算成本啊嘛。我要请偌一个管理员看保全，啊要租金租偌济，一定要算会好嘛，要拍会开嘛。但是这个物件就是，伊个政府就爱支持啊。就敢若讲你读，咱老师是政大对毋对？你读政大为啥你学费4万块，还是3万块？你为啥读私立大是爱8万、10万？你政府就是有补助嘛，无你鼓励大学，你是哪有可能经营起来？你有国家支持这个教育政策，你资金你来经费都要补助入去，所以你若包租代管就是讲啊，你要自强、自负盈亏，那当然就是遮掠啊，租金不较悬的，毋知补会过来。所以这个代志自头到尾设计，伊就是设计人就是设计完，我就歪管啦，吼，政府就歪管啦，跟他遮就出代志啊，吼，啊你后壁就出代志。那所以呢，后摆吼，我就是讲希望这个代志啊，做伙想啦，做伙安排啦。啊，无你种诶吼，你伊拄仔讲迄保全啊，啊那人走来走去，你就是克扣保全的薪水嘛，啊租金嘛不好悬嘛，啊毋知拍会病，啊保全做袂落，啊当然无人要管啦，啊租金遐悬，大家搁迄落，这个代志政府爱处理嘛，你就是爱，譬如讲，好我怎样讲者，咱去年甲前年哦，房地合一税拢总挣1000亿啦，一档1000亿，你知影有偌济拨去长照无？拨落去长照啊，200几亿啦。今年哈，去年啊，这个房地合一税，你看真有600亿无？我借问啦，照安尼比例你甲减落来，你偌济落去长照？啊，你老伙仔是毋愈来愈济？啊，你的资源，你的这税金甲这经费位对来，你是毋是要长期的这个安排？好，所以我感觉这是整体爱检讨的啦。这足侪物件，咱若去买一个，咱来讲啊。买一个手机啊，你得偌济税爱补迄对；你买一个眠床，你得要偌济税补迄对。国外是安尼设计啦，所以你政府啊，长期的这个收税吼来源平衡，啊，这就是爱规个来检讨啦。啊，无咱吼无法度。我会怀疑是讲，尤其嘉兴吼，恁有咧做包租代管，嘿，包租代管即摆成效是比社会主体较好吗？还是？即马吼，若是讲做包租代管吼，他们包租代管的即马的操作，甲以前无啥共款。即马包租代管的操作吼，伊的操作就是讲吼，用迄个类似地上权的做法。伊是包租代管，即马若是讲是甲厝主签约，大概都签10年的这种长约。等约。
嘿，等亚的长约啊，他们有一些会签10年长约料吼，再去跟银行借钱，它中间会有一个利差出来啊，所以中间会有一个利差出来料吼，用这个方式吼，它等于说是我用这个东西去对通膨，所以有一点点做财务杠杆的这块的操作啊，因为有了财务杠杆的这样子一个操作之后，它中间会有一个利差出来。所以其实包租代管有一点点像是那种轻资产的金融操作，这块的操作，金融操作这块的红环出来。啊，这就要大资本才有通做啊。所以讲吼，度假业总讲吼，包租代管跟这个所谓的社会主体这块的做法，你要怎么样让它的这个会使平衡？会使够有效，够会使兼顾吼。恭喜在你一定要导入这种金融的操作，但是讲没有导入金融的操作的时阵吼，恭喜在是无完。